海面风台虽然讲已经离开台湾，但是因为这风大雨嘛大，这几天造成台南真侪所在这树啊啦、路顶，搁有空棒倒去。其中位伫安平凯大天桥江后壁接近安平古堡的青啊，这抵抗袂掉这风台的强大风势里倒去，而且搁缀到一台停伫树边的乌托邦。好佳在是无倒往这个大庙也是明体。后续市府农业局会伫后礼拜一开会来讨论处理的方式。 已经有100吨的树林位伫安平凯大天后宫后边的青啊，伫昨暗未堪这风台强风所倒去，当地居民非常之细汉，就定来这丛树啊下骹佚佗，相当的唔甘。丛树啊足久啊，讲看一个倒落啊，来互人疗伤袂够呢。啊，这丛树啊偌久啊？偌久啊，阮就做囡仔咯，来佚佗咯有啊，啊早间啊表上有来足久啊。 这丛青啊，因为树形真水，加上伫在地真久，被当地居民摆上安布条，称为树王宫。这厝被风台吹倒去，并无倒往大庙空邻家厝。当地居民拢认为是安平妈祖有保庇。好佳在咱妈祖有保庇吼，这树啊倒的方向拄好是无对咱庙这边嘛，无对民宅这边，吼，对迄个安平古堡水池啊迄边甲倒过，啊迄边遐多一台车尔，啊所以倒过吼无人受伤。 啊，损害有那较少。隔了100公尺，有一丛伫安平古堡墙内的树啊，也被风吹倒。树木啊，叫伫今日透早马上派往清理。好佳在对古迹并无损害。榕树有一株有倒伏的现象。那目前呢，我们经过检查呢，对于古迹呢以及周边的民宅呢，并没有造成损害的现象。庙后这丛树王宫是农业局有立管的老树。 后续将选定后礼拜一开会讨论如何处理。安平凯大天后宫庙方人员就建议，将老树原地扶正，并将树茎周围顾好，让老树健康生长。记者苏英和陈嘉欣安平区采访报道。